紫色叶子，紫色花，紫花落弯生紫瓜，紫瓜柄上有小刺，紫瓜腹中藏芝麻。这是我们小时候常常讲的一首童谣，讲的就是茄子。那个年代在眷村里面，二月的时候就会种茄子，大概是五六月的时候茄子就会盛产。为什么呢？小时候其实不喜欢吃茄子，可是总觉得茄子里面带有一点点的肉味。有钱的时候，爸爸如果领薪水回来，咱们就吃肉丝炒什么辣椒，因为这个特别下饭。没钱的时候就辣椒炒茄子，茄子就取代肉，虽然口感不一样，可它就有那么一丝丝的肉味。不知道这是不是小时候的饮食习惯带给我们的一些回忆，我到现在啊总还觉得吃茄子的时候就有那么一点点吃肉的感觉。现在天气特别热，大家看一看，哎，我的丈母娘啊，茄子又孵出来了，她今天给我们送来四只非常漂亮的茄子，今天我们就用它来做主角，来做一下我小时候的味道，辣椒炒茄子。它是一道非常开胃下饭的小菜哦，稀里呼噜两三下就做好了，稀里呼噜两三下就扒光光了，配着白饭真的特别好吃。不过我们还是来简单的聊一下茄子吧，我们茄子大概也做过十几道料理了，该讲的故事也讲的差不多了。老婆，你还记不记得有哪两个皇帝最喜欢吃茄子？不记得。一个是隋炀帝，还有一个呢？不晓得。乾隆，嘿嘿，乾隆不是会写诗称赞茄子吗？下江南的时候还特别指定大臣一定要给他准备茄子，这是其中一个。另外一个是隋炀帝，隋炀帝在我们节目当中出现很多次，他这个人信猜忌，大忌胡人，他特别喜欢帮一些植物跟食材命名字。胡瓜被改成黄瓜，谁改的？隋炀帝杨广。那个胡饼被改成烧饼，谁搞的？隋炀帝杨广。这个茄子啊，他也给他命了个名字，听起来比其他的食材更附庸风雅多了。因为看到那个时候的茄子是圆的小颗的，颜色非常鲜艳，他光看到那个茄子就食欲大开，他就想到他那个皇帝帽檐旁边装饰的那两颗紫色落下来的东西，哎呀，还想小小的紫色又像瓜，就给他个好名字叫昆仑紫瓜吧。这是在唐朝的大业拾遗录里面写的哦。另外，他既然喜欢这个食材茄子，他每次大宴大臣的时候啊，就一定会做这个茄子给臣子吃，而且他还会叫臣子嘿说两句，或者是写两首诗来称赞一下茄子吧。其中有一个大臣他就这么说的：味美如洛书，食色似玛瑙，颜色好像玛瑙，吃起来就好像吃那个乳酪一样。所以他又有另外一个名字，就叫什么洛书。当然，洛书这个名字基本上是存在江苏或者是浙江一带，江浙一带。我们之前讲过另外一个故事，讲的是吴王夫差的故事，还记不记得？所以洛书这个名字有各自的由来。不过我刚刚讲的这个由来是《大业拾遗录》里面写的，特别有趣。好嘞，话不多说，今天就请我老婆来示范这一道我们家小时候没钱时候吃的令人垂涎三尺的辣椒炒茄子。老婆，三。Hello， 大家好，我是玉如姐。你看我妈妈种的茄子真的超漂亮的，我们现在真的不用想要买什么菜，就是车库打开有什么就做什么。不过现在市场上茄子一根5块钱哎，嗯，也超便宜的，是很便宜。这茄子我们现在要蒸的时候，现在才切啊？为什么？因为有两个东西，茄子容易产生核变反应嘛。对，核变反应有两个要素，第一个是酵素，第二个是要接触氧。你切开之后接触氧，它很快啊，它就会产生核变反应，它白的肉就会变褐色了。所以能够尽快切完上锅，好，对，隔绝氧气。所以很多人要过一下油，或者是泡在那个醋水里面，其实都是隔绝氧气用的。但是我们最快的方法就是我们现在我们要让它加热的时候，我们再把它切开来，这样子你不要切完，然后就摆在那边等。对，啊，所以我们这个先把它切下。不一定啊，如果你喜欢吃褐色的，就等一下再切。好，这个菜我们会先蒸后炒，所以我们先把它大致剖一下。好，嗯，四根。剖完咱们就准备上锅。你帮我拿起来，拿近一点。你看，这个比较嫩。肚子里面还没有藏芝麻，待会再等一下，你看黑点就出来了，变白芝麻。如果老一点的就是黑芝麻了。好嘞，切完咱们赶紧上锅。记得哦，在切的时候那个大火一定要煮好哦，这个水一定要开大滚，然后赶快放进来。对对对，一下把它温度提高，把它的酵素催化剂给杀掉。这样子颜色就可以保持比较漂亮。我们就开大火给它蒸个10分钟。
趁着我们茄子正在蒸，咱们来处理这辣椒。辣椒，对，我们现在准备两种辣椒，一种就是这种大的，这种绿色的，对，我丈母娘种的，对对对，说是糯米椒，可是我觉得有一点像羊角椒。这个切开以后啊，筷子插进去以后，就这样子转一下，然后把这个心给它拔出来，对，还有心把它拔出来，这样吃口感比较好。对，这个辣椒有个特色啊，皮薄肉厚，然后带一点点微辣，对，挺好吃，很漂亮哈。对，好，这个我们就这样子把它切，切斜刀。啊，全部就这样把它切一切。好嘞。我们还搭配了红色的辣椒，就是让它配色，而且也稍微辣一点点。对，这个辣椒其实也可以吃，好吃。对，就把这个把它给切了。咱们切一回辣椒。Okay、咦，辣椒都处理好了。嗯。咱们出蒜头，非常简单啊，就是辣椒、蒜头加茄子、蒜头，咱们切片。好。好嘞，全部准备妥当。嗯。哎，不错不错，蒸了十分钟，看起来就蒸烂了，对不对？已经烂了。拿出来之后，我们刚刚已经切过段了嘛，对，就趁热把它挑开就好了。对，哎，你看它中间的肉还是白色的，对，还很漂亮。嗯，茄子的清香味也跑出来了，对，就是有那么一点肉的感觉，而且人好软哦。对呀。这个牙口不好的老人家哦，吃着最好了。对，稀里糊涂真的八饭。你看这个比较老，他的腹中就有长枝嘛。哦，这个有没有？对，嘿嘿，就儿歌的由来，特好玩，很传神呢。好，咱们弄一回，锅子烧热。嗯，先倒一些油进来。对，茄子吃油。对。不过这种蒸过的就还好了。对，我们先把这个辣椒先给它进来，先把它炒煎。对。炒到软化起虎皮，那个辣椒的香味就出来了。对，炒的时候炒青的辣椒籽啊，它有时候会喷，就把它清的越干净越好。对，这个你知道，这个你知道。你看一炒颜色就漂亮了啊！好，稍微炒一会儿。哎呀，漂亮！辣椒的味道，虎皮了，对，味道也出来了。这个时候蒜头就给它进来。好嘞。我觉得蒜头炒辣椒或者辣椒炒辣椒其实也是一道不错的菜。对，就这样子啊，你就直接呛一点酱油，放一点点的糖，其实就很好吃，就可以，对，就可以下一小盘下半场。好，这个时候把这个茄子给进来。我们现在关小火，现在来调味。对，加一点点的酱油。然后呢，我们再加一点点的米酒，好，一点点就好，就是呛锅而已。对，茄子本身会出水。对，再来我们补一点点少许的盐，一些些糖，味精，对，一点点味精，好，开大火，哇，好香。好，这时候我们就把它翻拌一下。好的。这个茄子炒到糊糊的啊，就很好吃。对对对，一定要炒到软糯，对，然后配上脆脆的辣椒，哦，那个味道就对了。对，而且酱油不能下太少，因为它要吃那个酱味。如果你喜欢吃颜色深一点，加一点老抽或酱油，多加一点都可以。对，我喜欢吃那个黑黑糊糊的感觉。对，来，颜色马上就不一样。我觉得这个就是饮食的记忆耶。饮食行为学里面讲的就是你小时候第一次吃到那个食物是什么色什么味道，你长大就会找寻那种味道。有糊糊的哎。对啊，就这样。好，拌白饭，口水快滴出来了。出锅，很漂亮哇，多有食欲。对，下饭菜呀，酷，哇，好香啊，就那种儿时的味道出来了。我觉得啊，会做菜真的是有好处的。会做菜，自己动手可以找到小时候的味道跟小时候的感觉。如果自己不在家里开火，你即使脑中有那个印象，你也只能到外面去找，但是很难找到跟妈妈做的口味一模一样的东西。我觉得还是自个动手做差很多。咱们赶紧来尝尝看咯。你看多香啊。假设就这么一盘，一家大小四五个人就轮着八百饭八百饭。就是这么吃的，都软了。辣椒应该也软了。辣椒是软香软香，有
茄子就带有那么一点酱烧的味道，更软。嗯、真的是下饭菜，加点汁。对，这跟中东的茄泥不是很像吗？其实茄子怎么料理都好吃哎、欸，就只要软软烂烂哦，超好吃啊！嗯、哎呀，它又是海绵体，很容易吸味道。嗯、就一吃哦，就停不下来。真的。很多人说为什么吃东西这么香，吃东西这么好吃，第一个我觉得原因是我们自己做了，自己做自己想吃的东西，当然吃起来就香啊。第二个，我们小时候真的家里面比较穷，有什么东西啊，就是想办法三下两下把它吃光光，吃到肚子里面就觉得很开心。东西没有什么好不好吃，只要能够吃，抓到吃下去，哇，就什么东西都是山珍海味。小时候的习惯一直养到现在，就像我看到这一碗，还是忍不住再吃一口。这样也是一种幸福，不是吗？吃什么东西都开心，吃什么东西都快乐，三下两下吃光光，天天开心又健康。掌心漫谈，天天都有新鲜事，咱们明天见，拜拜。